据台湾媒体报道，歌手林宥嘉17日开心宣布老婆丁文琪怀孕了，还一并曝光是个男生，许多圈中好友也纷纷送上祝福。清风也在脸书上公开一张过去与两人的合照，原来当时他就在丁文琪的肚皮上发功，施展送子哥的能力。照片中清风身穿蓝色上衣，闭着眼睛，一手轻抚着丁文琪的腹部，将头微微一偏，似乎非常认真的在发功。而林宥嘉与丁文琪则是对着拿着酒杯，对着镜头笑得非常开心。从两人的装扮上看来，这张照片似乎就是他们于去年六月在台北举办婚宴时拍下的，没想到在时隔半年多以后，宋子哥终于发威了。